消防员近距离面对猛烈火势持续灌救。西班牙马德里附近住宅区发生火警，火势猛烈燃烧，浓烟弥漫空中。西班牙成为今年欧盟受火灾影响最严重的国家。科学家认为这与气候变迁有关。Très clairement, l'état de sécheresse du massif est pire qu'en 2022. Donc les conditions d'explosion des feux, on est dans des conditions plus difficiles. Maintenant. 镜头转到法国西南部吉伦特省的野火迅速蔓延，烧毁超过3000公顷林地。当地紧急动员军方与重型机械，并派出灭火飞机空中灌救。Pochi minuti è successo il fine mondo. Le fiamme erano alte nella montagna, non so se lei riesce a inquadrare. 同样遭遇野火的还有意大利西西里岛，部分地区气温飙破摄氏40度，引发数十起野火。大火当时猛烈逼近民宅，镇上超过100名居民紧急撤离。受灾民众无奈表示，当时眼睁睁看着野火拍打墙壁，实在令人感到无能为力。东森新闻广新综合报道。你没看错，整栋楼在湍急溪水面前直接崩落。回头看看，当时这栋楼的对面还有部分民众就站在旁边。楼塌了之后，他们消失在一片粉尘当中。这栋位在印度查谟克什米尔地区的商场，21号因为当地发生暴雨，水位暴涨，让整栋大楼不断被洪水冲击，进而倒下。当局证实，在发布天气预警之后，就已经撤离了所有店主。事实上，当天河岸房屋几乎无一幸免，甚至还有受损的电线杆倒下，砸中车辆。纵然商场崩塌没造成伤亡，但洪水灾情已经酿成超过25死，数十人失踪。当地民众现在只希望水能早点退去，尽早重建家园。东森新闻国际中心总报道。之前川普来到北京这边访问之后呢，现在在这个最新的场合画面当中，我们看到这个场合当中，他终于透露说他要让这个习近平来访问美国时间现在拍板了，就会在9月24号这一天。那其实在现在到9月这24号当中，我们有许多点可以来观察。首先我们来看到之前在北京这个地方呢，当时川习会的时候是川普踏上中国的领土去作为客人拜访。那么在拜访之前呢，他的许多言论当时都被高度的解读。例如说，大家就被问到说呢，会不会谈对台军售这件事情？那么其实呢，按照过往的惯例呢，美国总统是不会直接跟中国这边的最高领导来讨论到关于台湾的军售事宜。不过当时呢，川普说了一句让大家非常心惊胆跳的话，他说我有可能会跟习主席讨论台湾的军购。那么这个话一出呢，当时我们可以看到呢，全球政治经济的这部分都受到了波及，不过最后是没有谈。那么这一次会不会再谈呢？以及呢，虽然说这一次呢公开资讯说要谈的是 AI 这件事情，确实 AI 以及目前的半导体是这个美中之间角力非常大的一部分，但是伊朗会不会谈，以及呢未来整个政治经济以及地缘政治都会成为谈判桌上的焦点，只是到最后要曝光多少以及拿出多少在谈判桌上。我们可以看到呢，之前如果说是川习会见面非常谈的重点，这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重点就是关税了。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呢，在美国7月24号这一天，最新的一波对等关税出炉。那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呢，在今年2月的时候，法院挡下了川普的关税，也因此呢，他当时呢对全球是改成10%这样的关税。只不过现在呢，在这个期限到了之后要有所调整。那么最新的这样的一个关税出炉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呢，目前大家最关心台湾的部分，台湾的税率是跟欧盟相同。那么目前呢，这税率是10%，也就是没有更动。目前外界认为说，对台湾的这个影响会是相较比较小一点点。那全球现在有60个经济体都是在这个课征的范围当中。那么我们来看到，大家都说川普现在真的是一个人掌握了全球的经济。目前那里来看，很多人都说现在他是川普投顾，因为他几乎喊一句话，股市就会震荡。确实我们要带你来看的这个故事是英特尔。英特尔之前呢，川普是大力扶植，因为希望能够透过 Intel 呢，把整个半导体的产业带回美国，重返荣耀时刻。而现在我们可以看到的，川普不断的在背后施压，确实 Intel
Intel 的最新财报非常漂亮，甚至在盘后一度涨超过13%。过去这段期间呢，外界说川普就是英特尔最强的后盾，白宫这边呢甚至强力施压，包括苹果以及辉达等等。那之前也传出呢说，川普就要求说苹果要全面采用英特尔的晶片。那我们可以看到，确实在川普的推波助澜之下，现在 Intel 确实有很好的表现。但是川普另外一个战场呢，我们才看到才刚平息，现在难道又要重启了吗？但你来看到的是伊朗，伊朗之前双方签了停火协议，但是这个停火难道是假的吗？因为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呢，美国媒体又再度报道说，川普想要对伊朗重新启动军事行动，并且还是大规模的作战，甚至根据掌握到的消息呢，川普打算说，希望在这一次的这个规模可以超过史诗怒火，也就是他上一次攻击伊朗这个状况。如果说这个消息属实的话，其实现在全球都非常担心，因为经济好不容易因为伊朗的局势比较平稳，大家关心的当然就是荷姆兹海峡。如果川普再度启动这样的攻击的话，那么恐怕目前全球经过了大半年来好不容易平稳的局势，又要再掀起一波波澜了。从空拍画面可以看到，黑夜中整片山区全都被橘红色的火光笼罩。西班牙东北部萨拉戈萨省发生森林野火，大火蔓延了15400公顷。而在西班牙中部瓜达拉哈拉省，野火已经延烧进入第6天，成为今年西班牙规模最大的野火，烧毁的面积多达29000公顷，比一个台北市还要大，超过1200人撤离。西班牙因为天气炎热，气温飙破摄氏40度，气候干燥加上风势强烈，让野火灾情救援更加困难。Mira, ves que caen cortezas del pinar, pues te pueden viajar kilómetros y en cuanto cae el pasto te lo incendia. 在法国南部，气温同样超过摄氏40度，地中海沿岸和普罗旺斯区域也发生了野火，17000公顷土地被烧毁。当局出动了800名消防员，全力遏制火势蔓延。至于在波尔多附近另外一场森林野火，则传出2名消防员救灾时殉职的不幸消息。还有在意大利西西里岛，野火则是烧毁了大片橄榄园。当地农民表示，不止今年收成全都付之一炬，未来几年的橄榄油产量也势必会受到影响。董森新闻综合报道。欧洲的热浪也导致各国爆发大规模的野火，西班牙跟法国都有野火发生，而且目前都还在抢救当中。野火沿着杂草不断燃烧，多名消防员拉水线灌救。西班牙南部阿梅里亚省日前爆发大规模野火，尽管火势受控，但仍造成多人死亡。 They only learned about it through news articles or Facebook posts, but they didn't receive any warnings and no evacuation commands. So they stayed in place. And when they saw the fire, then they tried to escape, but it was too late. 当局坦承，大多数罹难者可能没有收到就地避难指示，其中不少人是外国游客，甚至还有民众在汽车后试图徒步逃生后丧命。野火过后，土地一片焦黑，停在公路上的汽车也全部被烧得只剩骨架。附近村庄灾情也曝光，建筑外墙焦黑，地上满是砖瓦碎片。不过也有好消息，国民警卫队队员救出一只受困狗狗，并立刻上前安抚，所幸它看起来没有大碍。法国同样发生野火，南部山火一路延烧到巴黎近郊的皇室猎场枫丹白露森林，消防员全力灌救，也迫使居民撤离。Ça fait 13 ans que je suis là et c'est la première fois qu'on est confronté d'aussi près. 欧洲野火烧不停，恐怕和持续高温有关。Parts of Western Europe are facing a third heat wave in just 6 weeks. And that's what's increasing the threat of wildfires. 气候专家指出，气候变迁加剧极端高温，法国甚至因为热浪关闭3座核电厂。高温与野火持续冲击欧洲各国。东森新闻广西综合报道。男子坐在轮椅上，眼看野火就要烧过来，救难人员一把抱起男子，另一人拿轮椅奋力冲出火场，情况相当惊险。土耳其西部伊兹密尔省的山火已经持续燃烧2天，
强风也让火势更加猛烈，甚至烧进了住宅区，至少20栋房屋遭到大火吞没，更有超过5万人被紧急撤离。这波热浪侵袭欧洲多国，几乎整个欧洲都热炸了。饮用水旁，人们排着队补充水分，或洗把脸、冲个头降温。西班牙南部维尔瓦中午时间温度已经来到了摄氏45度，有些地区甚至已经飙到46度，创下6月新高纪录。Infernal, con buena hidratación, mucha ropa ligera. 法国也是热到不行，夏季才刚刚开始就有热浪袭击，巴黎气温已经来到了摄氏37度，民众受不了跑去买电风扇。业者也说，夏天才刚开始，业绩就相当好。Alors en comparaison par rapport à l'année dernière, on a démarré évidemment beaucoup plus fort. 法国气象局已经针对巴黎在内的16个省份发布红色高温预警。南边的意大利游客们也是热到手上扇子扇不停，这波热浪也让当局对罗马、米兰、佛罗伦斯等21个城市发布红色预警。The main reason we've got really high temperatures across southern Europe at the moment is due to something called a heat dome, and that's where we've got an area of high pressure that's got blocked, tending to see the air getting trapped. 气象专家表示，夏天本来就热，再加上这个像锅盖一样的热球，把热气全都盖住，让气温越升越高。而随着热浪来袭，欧洲多地的抗热挑战恐怕才正要开始。东森新闻国际中心综合报。